7月17号，刘芸在网上晒出与秦岚合照，为好友庆生，并配文称：“秦小岚生快，话不多说，在心里永远幸福啊。”照片中两人亲密贴脸比心，闺蜜之情溢于言表。去年秦岚生日时，刘芸也在网上晒出合照，为好姐妹秦岚庆生，两个人的友谊一直这么好呢。这种一直陪伴的闺蜜情真的很让人羡慕呀。据悉，刘芸曾与秦岚、应采儿共同参与某真人秀节目，节目中三人活泼逗趣，成为闺蜜团。就是那个人了，不管对或错都是他。那万一遇不到呢？你的负能量好重。对啊，他老是这样想，他老让说，他老告诉我说你每天要感恩。人家雕雕现在都每天感恩了，我每天也感恩啊。你教完我之后我都感恩，他没感恩到呢。芒果老新闻，希望两人的友谊越来越好呀，也期待秦岚的新剧《怪你过分美丽》快点上映呀。报道。